美国知名服饰零售商 ANF 前首席执行员麦克杰弗里斯早前因为涉嫌经营跨州色情人口贩卖，在星期二被捕。他星期五呢被带往美国地方法院面控，但是他否认有罪。根据控状，80岁的麦克被控进行性贩运以及15项跨国卖淫活动。麦克的代表律师向法官求情，获准以1000万美元或相等于4300多万令吉的保释金保外候审，但需要被软禁在家，并且受全球定位系统监控。麦克将他位于纽约的住家作为抵押品获取保外。另外，涉嫌和麦克同伙在2008年到2015年期间强迫受害者进行性交易的员工詹姆斯，预计将提出申诉。检察官指出，这起事件的受害者有数十人，其中15人已经提出诉讼。一旦性贩运罪名成立，最高可被判处无期徒刑，最低面临15年的监禁。跨州卖淫的指控，最高可被判20年监禁。